欢迎观赏我的 Filmora 教学系列影片。Filmora 是一个容易操作、功能丰富的影片编辑程式，它让只具备影片编辑基本观念的人，能轻松地制作出既专业又吸睛的影片，或者是影片的封面缩图。这一个 Filmora 教学系列会聚焦在教学影片的制作范围内的各种编辑重点与技巧。如果你有制作教学影片的需求，那么希望我的教学影片系列能够帮助到你，让你能够更快速的入门与熟练。本期影片的目标是让观众能够快速的了解并且掌握 Filmora 12和文字相关的基本观念，从而能够更加熟练的掌握文字的各式变化。透过 Filmora 12的各种综艺字的制作技巧，能够让你制作出更专业的影片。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Filmora 文字框的组成。 Filmora 的文字框由下列4大类型来组成。第一个就是文字的本体，也就是我输入了这个文字本身，它会含有其他的一些像颜色啦、模糊啊、不透明度等等的一些属性，这个在后面的心智图里面再来详细的看它有哪一些属性。除了文字本体以外，另外就是文字本体外面的外框，就是称作轮廓。轮廓也一样会有颜色、厚度等等的属性。文字本身呢还会有阴影，那这个阴影也是一样有各式各样的属性。再接着文字框外面呢还有一个背景，另外一个形状也是类似文字框，但是它就是多了一个形状的设定。那下面我就来看一下，透过这个心智图很快的来了解一下文字框的所有的属性。那你如果了解了这些属性，到时候你在实际编辑的时候就是来调整这些属性的值就可以了。首先就是把文字的高级编辑分成了文字跟形状2大类。在文字方面它就会有4个大的类型，就是刚刚讲的本体的内容的设定，还有它的外框，也就是它的轮廓，还有阴影，还有背景。这个本体填满的部分，它的填满的类型有3种方法，可以把它填成是某个特定的颜色，或者是透过渐变填充来设定它的渐层的一个起讫，或者是直接填入一个图片。在颜色填充的部分，如果你设定了多个颜色的时候呢，就会是一个字就是指定的一个颜色。如果在颜色填充这边指定了3个颜色或6个字的话，它就会是123的一组颜色，123另外一组颜色，就是有多个颜色的时候，就是会用这样的方法来呈现。那除了填满的类型以外，还有效果，它有10种的效果。你是不是要把它变暗啊，或者是加一些内部的小边框啊等等，会有10种的效果。还有不透明度是0度到100度。还有模糊度也是0到20，还有文字本身是不是要让它旋转，它有0到360度可以做旋转。在外框的部分一样会有颜色、不透明度、模糊，还有多了一个边缘的厚度，这个就是外框的一个厚度，都可以透过这些属性来做设定。那阴影的部分呢，也是类似这样，但是阴影会有根据阴影的方向，会有12种的类型。在背景的部分是 Filmora 12才增加的属性。文字框在文字的外面可以设定背景，以前有背景的文字需要透过形状或者是下面再叠一个另外的颜色来组成有背景的文字，现在就可以直接从文字的背景属性就可以做好这些设定了。它有一个半径，它指的就是4个边框的角，它的一个弧度，它可以有0到90度。然后还有一个扩散，扩散其实就是背景的大小，这个是属于文字的部分。这个形状的部分前面呢都是跟文字一样，只是它多了形状的填充跟形状的边框。假如我这个形状，比如说我的方形、我的矩形、我的圆形，要把它变成是空心的，当然就是这个形状填充就不需要填任何的内容，不要把它勾选起来，它就会变成是只有边框的空心的形状。这一个呢就是 Filmora 的文字高级编辑里面，我们就可以对文字跟形状呢做好这一些属性的设定。那透过这些属性的设定，就可以很快的来组成综艺字的各种效果。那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实际的范例，让大家对这一些属性能够有更加直观的了解。下面我们就实际用 Filmora 来做展示。首先先从素材库里面，再到 Filmstock 找到 Solid Color， 然后填充一个实心的颜色。现在放一个橘色到影片里面，在这一个橘色的区域要加入文字，最快的方法就是使用快速文字，在下方的工具栏里面找到快速文字，点击快速文字以后，快速文字就会出现在字幕的位置。其实快速文字就是方便我们来
来制作字幕的一个设定，但是我们可以直接拿它来当做标题的文字来做操作，可以把它移动位置，也可以拉它的4个圆角来放大它的大小，可以在左边的功能表里面来变更它的字体。比如说我把它换成了小米的黑体，那在这边就可以从输入框里面呢来变更文字。接着我就来设定我刚刚讲的高级编辑设定，点击了高级编辑以后，它会开出高级文字编辑的对话窗，在里面就可以透过这边的预设、自定跟动画来针对这一个文字框做设定。假设在预设这边可以直接选择预先设定好的颜色的设置，比如说我把它变成橘色、黄色。其实学习文字最快的方法就是使用它这一些预设的字体，然后接着再到自定里面来看看它这一些属性是怎么做设置的，就可以进一步的了解这一些文字框的内容。在这边先来看一下它新增的背景。假设我这个文字框外面要启用背景的话，就是把这个勾选给开启起来，然后它预设这个背景是黑色的，把它改成淡蓝色的，然后这个半径把它加大，可以看到它其实是圆角，这个4个角呢就会有一个半径出现，就会有一个圆角出现。希望把这个文字框的范围变大，就是变大这一个扩散，拉大到56，它就会整个放大了。这个就是背景的部分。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边框的部分，就是这个轮廓，它现在是启用的，而且它是用橘色。假如我要把它改成是红色，然后接着我希望它的厚度现在是5，把它变大，可以看到它就是变大了，最大可以到50。刚刚的心智图里面我有一些符号就是问号、加号跟星号，各位可以去看一下。那这一个轮廓它是标星号的，意思是0到多个，也就是轮廓0就是不启用，启用了以后只有1个的情况呢，就是只有1个，但是这边有个加号，可以加第2个外框那这个外框有一个数字的上限，一般都不会超过这个数字的上限。假设要加第2个边框，就是点击这个加号，它在下面又会跑出另外一个轮廓的设定画面，把它改成粉红色。看不太出来我们把它改成绿色好了。那你会看不到有绿色出现，因为它被文字的本体跟第1个轮廓遮住了。第2个外框它的厚度一定要超过本体跟外框2个的累加的数字，它才会出现。因为刚刚上面这个外框是15，至少你要超过15，第2个外框才会出现。你如果把数字加大，它后面就增加出来，再多加另外一个外框，就要回到第1个轮廓这里，再点击加号，再产生第3个轮廓出来。这边就是第3个轮廓了，把它改成用黑色，它不会出现，因为要把轮廓1加轮廓2的宽度要超过它轮廓3才会出现因此我们把它加大，你可以看到厚度增加到50以后，这个黑框就出现了这个就是你可以加很多个轮廓。阴影其实也是一样，它可以指定多个，因此它就有一个加号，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来增加多个阴影。假设我们这个把它改成用白色的底，你看不到它，因为你的厚度因为距离都被它这个外框给盖住了，要加大距离外框才会出现。我们改一下颜色好了，假设我把它改成粉红色，可以看到它后面就有一个粉红色。这个类型可以来换一下，假设我要变成这个样子它就会在下方出现，距离再把它给放大一点。这个阴影这样看不太出来，因为边框实在太多了，可能都被遮住了。基本上就是只要做好这样子的设定，各种需要的重义字其实各位应该都很容易就可以做出来了。还有一个动画，就是文字框出现的样子。比如说我要用这一个，那它会马上呈现出它的样子。这样子，所有你在影片里面需要做的一些文字动画，就可以透过这样的方法，很快的呈现出来。我们就点击应用，这个就是在这一个画面里面已经做出来的文字的效果。我们可以播放一下。那以上就是今天介绍的重义字的制作的技巧。那在下一次影片里面，我再跟大家简介一下如何透过 Filmora 来制作影片的封面的缩图。那今天就介绍重义字制作的技巧到这边，希望大家透过我这个图形还有这个心智图的介绍，能够充分的了解 Filmora 的文字它的编辑的一个重点。今天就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